我的头发好乱呀、啊！没想到现在要直播，当时是在看到10点半呢，然后我在这里想祝福大家，我二零快乐！你们在吗？你们在吗？啊、，My God！你可能在约会了吧 ，Juliette Zoe，你好。刚才我准备去卸妆了，哎，我说，哎，不行，我还是要跟大家最后今天的一个半小时，祝大家我爱你快乐，因为我真的好爱你们。但是你们在哪里呀？可不可以多点赞呀？然后今天工作忙了一天，回家就跟孩子们吃个饭，然后躺那儿了。然后我们想祝福所有的小伙伴们 ，I love you day。哎呦，你们有什么问题可以问我，因为现在有一点不知道该说什么呢。Love you instead of just say I love you。哇。I love you too. 我 no what? No questions. No question. Just wanna see me. 祝大家我爱你。Okay, how about 我可以说我爱你不同的语言啊？ Well, of course, 我的母语就是法文。我爱你怎么说吗？法文是 je t'aime。Je t'aime, 还有 I love you, 还有 Te quiero mucho, 西班牙 Te amo, 意大利话什么什么 Blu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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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俄罗斯怎么说的呢？还有 Aristru, Astru, Astru, 还有 Asanye, 哦 And then 我旁边的人我的爱人，我的我爱你的人，今天能不能说一句话呀，帅哥？Hello， 大家好。我刚刚把这个角度的仰拍变成了这个角度，然后现在几点了？我看这个10点半了。哇，大家不困呢？我们好困啊！那等会儿我要去把我的这个飞机头洗掉就可以睡觉了啊。哇，大家哇，谢谢你们的 love。 对，今天是5月20号，祝大家节日快乐。我一直在想一个问题，为什么那么多节日，而且为什么都是那么多男生给女生过的节日，为什么男生的节日这么少呢？对吧？哎，我强烈申请应该给男生多一些节日，女生少一些。好了，我要说的话说完了。但是我爱你也是女就会送给男人呢。是，但是太少了，大部分都是那个男的跟女的。没有，爸爸节也会到了，爸爸节不是上就一个，就一个爸爸节。情人节啊，情人节就是我是双方有给礼物啊，还有圣诞节啊，还有你的生日。生日礼物哦，对呀、啊，我想告诉你们，我的老公的生日快到了，嚯嚯嚯，鼓掌鼓掌耶！你今年会大了1岁了，是不是？对。嚯，你想怎么过吗？你的生日 party 呀、啊？没想过，常常过生。我觉得不知道，生日是很重要的。可不可以再买一只狗 ？No, please. 去年的 Cody 已经1岁多了。对呀、啊。可以再买一只。No, 咱们家已经够了。那来一只猫怎么样 ？No, please, please. 要不要来个 baby？
一个小的小的狗怎么样？哎，那个什么歌怎么来了？那，哎，怎么来了那个歌？你们别管我啊，我有点，有点累。啊，今天姐姐跟哥来参加我们的品牌的活动，挺顺利啊，希望以后大家都会喜欢我们的品牌。颗星，颗星是细片，然后那个细片特别天然、自然、安全，可以保护我们的家庭，也可以保护地球，保护盖亚，盖亚 ，yes， 盖亚是我们的地球。Amanda 你好，酒窝你好，然后我要说 ，Hello 你好 ，Phoebe， 还有 KK， 还有 Coro， 还有星星。还有 Tracy Tina， OK， I'm just a little bit tired right now， but anyway， 我这几天搬家，然后我在这里想祝福大家，我爱你。你们是不是有一个上峰特别喜欢的事情不敢说我爱你吗？今天是你的机会，所以加油，勇敢的去跟他说I like you， 是不是 ？Baby bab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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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o baby baby yo baby， 哇、后面我忘词了。要么你想给我一首歌啊？哪首歌 ？Baby I love you， Baby I love you， Baby I need you， Everything for you。That I promise you, baby, I miss you, baby, I love you. 然后呢？转身温柔眼眸，我忘词，忘了词了。好吧，你们想歌，想什么歌呢？还有那个歌呢？那个？你老唱给我的呢？你的中分图好酷啊，这个分的好酷。对，场上一个星星，是不是？因为姐姐是我爱你。哎，对，我爱你的瑞。哎，挺像啊，真的是。对呀。这边还差一点，补上就是一个黑的星星，然后一个脸，把它弄直。Yes. How about some love song? Any love songs? Any requests? 歌唱歌特别好，你们有什么要求可以听他唱歌啊。爱你不是因为你的美而已，我越来越爱你，哒滴滴哒，感知我的心，哒滴哒滴哒，谢谢你们的爱，滴滴哒。我记不住词儿怎么办？我打算找首那个歌词。什么歌词？你不是上一次老了干我唱那个黎明的歌吗？啊，对，是这样。对，我要对你多好，你要爱我多少，有什么重要？也许答案得走过天涯海角，最后才知道，看得见你的微笑最重要。哦，鼓掌鼓掌鼓掌，谢谢。 我要给大家看这个，我觉得 Kayla 谢谢谢谢。哎呀，我的手。对吧，我 okay， 你们想看今天 Kayla 和 Jaden 太可爱了，真的。My arm， 真的是。OK， 怎么样给大家看呢？ OK， 来个场景。太亮了，亲爱的。OK， 好的。对，挡一下。
嗯，不行，要近点可以。哎呀，我看那个视频，我有点担心。我觉得咱们家的 Jaden 呢，他太女人了，就是这个才是漂亮。对不对 ？Jaden 真的是越来越可爱了，越来越漂亮了。越来越漂亮，然后他会撒娇，我真的担心你，他以后了，你真的会麻烦的。他以后是不是？哦，我特别喜欢这个。Anyway， 现在10:34，然后我特别喜欢跟你们一起 faded， you like faded？跟你们一起聊天，因为今天是个好日子啊。今天是 I love you day。我们今天干嘛？我们今天工作，然后工作之后都回家吃个饭，然后闭眼已经10:00了。So tired， 像神经病一样去。出去玩啊 ？You wanna go? You wanna go dancing? 老公，跟我一起去跳舞吗？我们那么一家都喜欢跳舞啊！啊？好啊！哎，老公，有些人说他们等我们的 save 的那个视频。什么是 save？ 那个 save 那个舞蹈，那个舞蹈一直都想学的，什么什么 baby？ Wait a minute， 我看了什么 baby is coming， Phoebe。You think too much。 然后对那个 Save 的视频我已经想学了2年了，一直都没时间。 But anyway， Just wanna say I love you guys， 谢谢你的 love 祝福，谢谢大家你们的祝福。 And then 我知道虽然我们这几天有点夸张，有点撒稿，有点太多，所以抱歉抱歉啊，其实因为今天是一个好日子，是520的日子，所以撒狗粮是有点应该的，是不是？啊，是是是是。因为我们就没办法，因为我们是从那个如果爱的节目出来，然后我们是天天都要秀恩爱。干嘛呀？我们现在是玩那个抖音，抖音。那个时候我在车上有点无聊。哎，我觉得应该做了一个。是在上次直接在车上好无聊。给大家看一遍。OK。这么无聊的事儿你也做得出来？你没看到我去车里面吗？哎呀呀呀，在车上挺无聊的，每天都堵了一个班两个小时，我在车里干嘛呀？只能拿手机玩。要不然我下次我可以跟他们一起直播啊，然后我们可以分享一些，不知道啊，保养的秘诀啊，有什么保养的秘诀，还有心情啊，还有 love。现在你看这个小女生特别可爱，真的，这个女孩、你看这个，对她很漂亮，对。老公，我很久没有去跳舞了，你什么时候带我去跳舞呢？我们现在过了12点就困得要死，怎么跳舞呀？哦，我很久没有去了。
约他，你就五点半到家。OK， 因为大家都知道我们两个特别喜欢音乐吧，然后我们都蛮喜欢拍视频，所以抖音挺好。我知道我现在帮他们做广告，但是这几天真的是挺好玩的，可以跳舞，也可以唱歌。你神经病。他可以放松。这个。You like, 你们喜欢我的什么？ I like your character, my goddess. 哦，谢谢199505，谢谢你喜欢的歌星。其实我的歌星就这样子，开心就开心，不开心就不开心了，是不是？是，是是是是是。对，然后实在不好意思，我的歌星就是永远22岁。I'm just like a baby. baby, 我是你的 baby 吗？是是。OK， 我觉得没。是不是太吵了？没有，我是。觉得我自己是永远不成熟，对吧？你上次也说我不成熟，是吗？对。我觉得我咱们家的三个孩子比我成熟很多。嘘。OK，I'm just really tired。对不起啊，我今天好累啊。我们今天上到那个活动是新科 Taco 品牌，然后那边呢一直都没有空调，一直都出汗呢，我出汗了出了2.5小时，所以回家就累死了，就2.5小时的话，1小时堵车。 But it's okay, it's my work. Anyway, 你们可以问我，你们想聊什么，你想姐姐教你们讲英文呢，你们想我们教大家怎么减肥啊，运动啊，怎么爱爱呀，怎么 I don't know, just give me some. Yeah, yeah, I love you too, Phoebe. The reality show, 然后呢，你们很喜欢我们看我们的综艺节目是吗？我们拍了不少 How to keep fit, OK, 有些人想知道怎么减肥呀、啊。有很多方法，只要你别懒，真的。就好像我现在好懒，我不想做运动，因为我今天工作了一天累。但是呢，你可以做三组腹部的动作。这都疯了。他为什么把头发甩成这样？ I'm so tired. Sorry. 对，刚才我说什么呢？好的，好的。Okay. Anyway, 怎么 keep fit? Yeah, yeah, 很多动作啊。You can do a 10分钟 Tabata.你可以做这类的运动。老婆，现在那么晚了，有19万人、啊、看我们两个人那么无聊的聊天，因为大家都你觉得合适吗？你是不是应该给大家讲个故事，或者做一点好玩的事儿？就是要不然我就我的手一直在那个手机，好累呢。幸亏我们要掉那个手机在我脸上，如果我掉那个手机我脸上就会很疼。我记得聊几分钟了。
Okay. I'm really sorry. Okay, 对不起啊，姐姐现在好累，所以不知道要说什么呢。老公，你说吧。Okay, good night. 祝大家睡一个好觉，做个好梦。Okay, bye bye. Friends. Okay, so 我会教大家怎么说 je t'aime, 就是我爱你，然后晚安 ，bonne nuit, 就是做好梦 ，fais de beaux rêves.Fais de beaux rêves. Bonne nuit. Good night. 你们继续，我爱你快乐啊！你们继续约会哈。